在成都大运会开幕式上，成都大运会吉祥物荣宝蹦蹦跳跳转圈比心萌态可掬，一夜间圈粉无数，火出了圈，被网友们调侃为当晚表演最大的显眼包。作为成都大运会吉祥物，荣宝以大熊猫芝麻为原型设计。大运会开赛以来，荣宝不仅在网络社交平台热量陡升，各大商店已经常一宝难求。记者在成都大运会主媒体中心的成都大运会官方特许商品店看到，虽然橱窗外贴着每人每次限购一个的告示，但货架上多款记者版荣宝仍被抢购一空。马来西亚乒乓球裁判王兰芳抱着一大捧荣宝文件袋挂件，加入收银台外的买单大军中。去别个国家做裁判，所以我会送给那些其他国家外籍的裁判，所以我买到很多很多，你看。来自法国的国际技术官员向记者介绍，这几天他已经收到不少亲友拜托帮忙采买荣宝周边的请求。What I like about this store, mainly the products. The mascot is looking good. They have smartwatches that are beautiful. They have the pandas when you turn it on.They welcome you, and you know the pandas are just doing a lot of movements on them. But the shop looks good. And 八月一日晚，成都大运村特许商品店已开启限流模式。人群中夺得男子双人三米跳板金牌的中国选手黄博文，正和队友一同大采购。其实我刚来的第一天我就已经买了，大概20个吧。我买了那个盲盒，然后也给朋友准备了点嘛，是吧？因为熊猫嘛，它又是中国的国宝嘛，然后看起来也大家肯定都很喜欢的。截至目前，成都已推出18大系列上千款荣宝产品。成都体育学院天府国际体育赛事研究院院长、四川省体育产学研促进会会长刘伟表示，大熊猫是中国国宝，有着和平、团结、友好的寓意。大熊猫 IP 拥抱世界的背后，反映了中国文创能力提升，更折射了全球对中国文化的喜爱。因为大熊猫世界全球这个都知道，而且呢它是中国的国宝，以大熊猫为元素来创意设计的这样一些这个文创产品呢非常丰富。由于对于大熊猫形象的进行第二次创造以后啊，它的这可爱的形象，它植入了人心，是它的品牌形象向全世界得到了有效的推广。